伊春从未想过，努力竟然真的能弥补与天才之间的差距。世川能打倒的怪兽，自己也能打倒。要知道，世川可是穿着怪兽6号战斗服的，但此时伊春对怪兽造成的伤害，绝非战力仅有20的人所能做到。很快，4队长调取了监控数据，结果显示伊春此时的战力高达40，只不过这个状态并不稳定，只在交战时才会暴涨，这也让4队长出乎意料。说不定伊春跟自己是同一种类型，只要教会他如何运用力量，将来必定能脱胎换骨。伊春凭一己之力让怪兽露出了核心弱点，而不远处的世川早已做好准备。测试任务通过了，伊春高兴地飞奔过来，与世川默契击掌。很快，世川通过怪兽6号战斗测试的消息传遍了整个防卫队。卡夫卡的第一反应是太危险了，结果被契可露狠狠揪了一下，让他不要小看别人。世川也是个战士，我们现在该做的不是担心他的安危，而是努力提升自己的实力。